你昨天就你所了解的一些情资啦，哦，当然我们知道还有动用了北桃园、南桃园都有好几台游览车，一车又一车送进来。那确切状况又是怎么样的？那另外还有哦，你要说它是 2.0 也好，你要说是郑文灿 3.0 都也罢，但是他们现在很急，是不是也因为郑文灿有很多在他执政过程当中不好说的，而这些你也要主打，你说呢？因为这一次的巴德运动中心也让大家看出来说，哇，这天灾又揭露了人祸。所以你已经要试施了，你说你要把这些郑文灿的贪赃枉法要全面开战啊？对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羽毛球馆啊发生的问题看起来是小地震，但是实际上后面带来的是非常大的小天灾带来大人祸。对，我们可以看到开始的时候郑文灿怎么说？说我盖锅承受，看起来很有担当的样子，就过了两天。就突然之间呐、啊，请这个网金带梗图说，这个是救国团要负的责任。过了第三天，就说什么营柱子营造要负全部责任。我请问大家一下，你不是承受吗？盖锅承受怎么会突然变成这样？所以他只是在责任往外推。更离谱的是啊，往外推之后根本就不照顾整个桃园人的感受，人民的生命财产啊都没有受到保障哦。所以郑文灿靠着这个媒体，靠着这个公款、国家的预算来跟媒体交往，塑造了一个五星级的市长。就这五星级市长啊，马上就是被全世界打脸。所以大家以为说，哎，那个郑亮是在桃园，其实不是。郑亮既不在花东，也不在桃园，是在郑文灿的身上。郑文灿一震，怎么样？把这个羽毛球馆震垮了。然后把蔡英文带领的团队震垮了，更严重的是什么？哎，变成贻笑全世界啊，丢脸丢到全世界去了。所以这个正量是在郑文灿的身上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到现在为止，我们的剪掉通通不动。像这个羽毛球场旁边的北景云，这是整个工程的统称。这个人家在去年的一月，一年多了，快两年了。提出来记名的检举，说这个涉及了贪渎，涉及了收贿赂，根本在整个验收过程很严重的问题，提出检举，记名的检举哦，到今天为止通通没有在做，也没有在调查，所以我们的检警调通通睡着了，没有在查，所以我为什么去提告？就郑文灿涉及了渎职、图利以及这个背信罪，检调把它动起来嘛，要去查一下嘛，好。郑文灿有这么多有问题的工程，我请问大家一下，郑运鹏说是灿规这个正规正水，正规正水或者是灿规彭水了哈。那我请问一下，郑文灿这么多贪污舞弊，你是不是要跟随着做？是不是啊？所以你不是 2.0 嘛？你是把郑文灿，你是不是要继续包庇下去？还是你敢不敢把郑文灿这些有问题的工程？一一把它掀开来，让大家了解嘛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郑运鹏啊，到现在为止对郑文灿发生这么多的问题，他从来没有讲过一句话。真的耶，因为巴德那个事情在事发的隔天，我们就好像开始要去洗，不管是他的脸书上有没有po文关心啊，或者是他受访的时候有没有提，只字未提巴德的这一场，他就跟着大阿哥嘛，大阿哥讲什么，他跟着他太上市长讲什么，奎里市长怎么可以多讲话，所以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整个郑运鹏啊，对郑文灿的事情不置一词，甚至还跟随他。那更离谱的是张善政，张善政居然没有讲过，他只在做文字游戏啊、抱抱宴啊，从来没有具体的行动。哎，你郑运鹏支持这个抄袭，挺抄袭，哎，他大声的骂这个张善政抄袭。张善政在骂别人抄袭的时候，现在遇到自己的时候。他从头到尾没有讲清楚，说明白。当然，说我也是受害者啊，也说我是抄袭。问题是全世界写台演的民营化改革，我是唯一的一个人啊。所有市面上讲台演的改革书都是我写的、啊，我请问我要抄袭谁的？哎，一样被抹黑。但是我讲得很清楚啊，中大学给我说我没有抹黑啊，没有抄袭啊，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所以我现在讲说，问题是所有的这个。张善政啊，都在搞文字游戏，然后啊做作文比赛，就说一说就算了，没有任何具体的做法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啊，
这个我在这里要呼吁大家，请桃园市民跟我走，我跟大家一起走，桃园就有好生活。保清委员问一下，昨天在现场啊，如果撇去这些是有游览车动员的话，刚刚有志哥也在讲嘛，大家现在开始要准备观风向，到底我们的蔡英文总统去现场还有没有这种寒水会结冻的能力呢？在桃园，我想很容易观察得到嘛，来的人大部分都是靠游览车载来的嘛，一台车给8000块，便当钱一个人给100块，哎，苗栗有一个人给请200，一周请2000块。一个人就是200块，哎，被起诉了。那我请问你，郑运鹏给100块，要不要起诉啊？这法律有规定，不可以超过30块啊。炒米粉，他认为说，哎，至少在30块的合理范围，有人吃多，有人吃少，这个他是容许的。但是给100块，这是不容许的呢。我请问大家，哎，郑运鹏胆大妄为到这种程度呢？以前我们在民进党的时候，即使要拜托动员，都偷偷摸摸讲说，哎，你动员一下啦，看你的请的车子多少钱，我垫给你了。哪里用发公文的时候啦，一台车一个人动员5台车，一个候选人动员5台车，一台车给你，8000块，5台车给你就是8×5，就是给你40000块。哎，哪里有敢这样做？不敢这样做，是胆大妄为到这种程度啊！我还讲说哦，这种最重要就是百姓的观感很差啦。就是你都靠动员，更离谱的是昨天8点多就结束了，你知道吗？民进党的活动什么时候8点多结束？你懂我意思吗？就是8点多你不结束，人家就走了，部队就带走了，游览车就要开走了，哦，对不对？所以8点多就结束。对，所以以前啊，我们知道以前民党在全盛时期啊，这个群众啊，不到12点都不离开的啊。12点时间到了，拜托大家赶快离开，然后大家才慢慢散掉。现在不是8点多就离开，你就表示什么东西？那个向心力已经在大幅的下降。我今天看到啊，对政党的制度，民党已经退到最后了。其实这个我在讲说，社会科学它就一直不停的每天在改变，所以每天在改变，所有政治人要观察得到为什么在改变，为什么出现这种整个改变的现象，为什么会产生。我们只要了解这些，你就知道说你的政党背离了你的核心价值，背离的建党精神，那很快就没有希望。我想看到这个北景营计划统包工程里面，人家这个是我们看到是市政府消防局给的函，给谁？给我们的这个当初的营造厂。那这个里面讲得很清楚，发生了这个整个消防局里面啊漏水漏断电，而且更离谱的是统包的游泳池那个水通通漏掉。到现在为止没有处理。那所以说啊，这个里面问题很大，但是我们的检调单位啊，接到这个检举函，通通在睡觉。是，没有一个地方去查，已经快2年了，没有处理，都没有处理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是在讲，一个是啊，官僚体系出身，那一个是郑文灿走狗，一个官僚，一个走狗，我们通通要去解了。我们真的要选到一个会做事的人。那另外一个特别提到讲的说，这个除了这个工程有问题以外啊，我们可以看到郑文灿对于这么多的弊案，他通通没有处理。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杨梅区公所，盖了外观盖好之后，突然间整个浮起来45公分，那我们的这个平镇这个停车场整个垮掉，所以这些都不是单一事件，就是一而再再而三产生。它是澎湖福朋喜来登酒店推出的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。小小一瓢啊，可是有大大的学问，里头有很多像是呢，这大干贝就有很多像是这20多种的氨基酸，其实对于你人体之间是非常有效的，因为它里面有球蛋白，也是加分再加分。